一咳嗽一走楼梯就要尿漏出来的，是需要用手术去干预的。对，我们做盆底专业，这个手术量是最大的，就是这样的患者最多。说到底很简单，就是女性的尿道它的控制的韧带它很薄，有一个叫耻骨尿道韧带就围绕在尿道边上，它撑上去了。很多人天然很薄，有人有初中生他已经开始漏尿了，因为他就是生出来就很弱这个力量。还有人呢，只要生过一个孩子就怀孕啊，哪怕他是剖腹产的最终，但是这个韧带也会有损伤。这2个月以来，我们做的大部分都是年纪都还蛮轻的，30几岁的人、40岁的人，就这种情况。往年我们都做60来岁的人，所以现在越做越年轻。那么这个病呢，它有一个缺陷是什么？其实其他的方法都不是特别好，尤其是稍微重点的患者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的漏尿量能够超过一块护点，或者超过你内裤的这样一个承受力的话，实际上已经是比较重了。如果有超过这样的一个情况的话，你应该及时做一些，到医院里面做一个治疗。治疗其实理疗像这种情况效果已经不太好了，至少来说它不能持久，也就是你可能每年要花2-3个月时间在这个尿失禁的治疗上面。那么这个对很多人来说其实不可能实现的。然后自我训练呢，因为肌肉力量很弱，也达不到这个训练的目的，所以呢，我们手术是最直接解决问题的方法。但他千万不要特别担心手术啊，手术我们到今年为止已经做了25年了啊，所以呢也很快，10分钟，好快的话8分钟，我们就把这个吊带放进去。虽然是手术，它不用剖开肚子，只要装一根刚才讲的一根带子装进去就好了。今天我们也做了9台，就是这样。